小林，你怎么了？你哭什么？我爸生病了，现在在医院躺着呢。你别哭了，我陪你啊去医院看看。医生说做手术要8万块钱，我每个月工资只有3000块，怎么办呀？小林，别担心，还有我呢，我去借钱。实在不行啊，我把我家的房子卖了。咱们两个还没有结婚呢，你就愿意为我把房子卖了？当然了，房子没了，我们还可以赚钱再买。现在是救命要紧。谢谢你，阿荣。你曾经为我做了那么多事儿，还救了我的父亲，现在只是公司破产了，你就真的忍心跟我离婚吗？我不想拖累你，我还欠了一大堆的高利贷。阿荣，我们之间是夫妻，夫妻之间就不要说拖累这个词。就像你之前说的，房子没有了，我们可以赚钱再买。现在只是你的公司破产了，只要咱们肯努力，肯定可以东山再起的。你跟着我只会吃苦。我不在乎，自从3年前你愿意为了我把房子卖了的那一刻起，我就跟定你了。只要你肯吃苦，愿意从基层做起，我相信以你的勤奋，肯定可以东山再起的。你真的愿意跟着我一起吃苦吗？当然了，老婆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，我一定会用我的实力证明我自己。走，咱们回家，这话不提了。